据媒体最新报道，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在接受美国媒体采访时表示，希望美军像从阿战场撤军一样离开叙利亚和伊拉克。土耳其总统批评美国在中东成为孤家寡人。有意思的是，叙利亚政府同时要求美军和土耳其军队离开。作为美国在中东地区的盟友，同时也是北约组织成员国的土耳其，在美国想从中东战场抽身之时，开始俄罗斯大力发展军事合作，这让美国有些措手不及。早前，土耳其向俄罗斯递出了1100亿美元的武器采购订单，并采购了俄罗斯 S-400防空导弹系统。随后，美国将土耳其提出 F-35战机计划，企图逼迫土耳其取消订单，但土耳其始终没有妥协。显然，在土耳其方面看来，俄罗斯或许比美国更加可靠。无独有偶，美国的另一个盟友沙特阿拉伯也在积极寻求和俄罗斯开展合作。近期，随着美军从沙特阿拉伯、约旦、科威特和伊拉克撤出巴特爱国者反导系统以及萨德防御系统，沙特阿拉伯马上和俄罗斯达成一项国防合作协议。有研究认为，沙特是美国的重要盟友，或许是对美国可能撤出中东，特别是撤出叙利亚提出警告。如果美国继续抛弃盟友，沙特将选择和俄罗斯合作，而不会像之前那般照顾美国的感受。值得注意的是，对中东国家来说，同美国和俄罗斯打交道有着相当大的差异。在使用美国高端武器时，必须接受美国诸多限制条件，必须符合美国的国家利益，能不能用、什么时候用、怎么用，必须由美国说了算。但采购俄罗斯装备将拥有更多的自主权。事实上，美国经常会与盟友的敌人在桌面下达成交易，只要对方给出的筹码够多，美国会果断牺牲盟友的利益，禁止盟友使用美国的武器系统参与打击。此前，在也门战争中，沙特面对来自胡塞武装的导弹袭击时，美国却突然撤出在沙特境内的反导系统。针对美军这种出乎意料的决定，有外界猜测，美国大概率已经得到了他想要的东西，沙特可能被出卖了。近日，土耳其、伊拉克、叙利亚政府纷纷要求美军撤离，但并非所有国家都希望美军撤离。对于美军离开叙利亚，沙特阿拉伯就明确提出了反对意见。事实上，土耳其总统这次面对美国媒体采访时的表态，或许折射出中东国家对美国态度的转变。美国在中东地区的军事行动打出了美军的威风，却征服不了中东的人心。有分析认为，随着美国将目光投向亚洲，中东人民的自主反抗意识或在增强，俄罗斯将把握战略机遇期，逐步蚕食美国在中东的势力。对中东来说，美国将要被赶出去，俄罗斯回来了，是福是祸，只能静待观察。枭龙战机相信大家都知道，是上世纪90年代末我国与巴基斯坦共同出资研制的一款单发单做全天候多用途战斗机。说是说中巴联合研制，其实大家心里都清楚，主要出力的还是中国。就像美国 F-35战机一样，总共有多达9个主要参与国，而提供主要技术的还是美国。F-35从本质上来说就是美国的战机，枭龙其实也是一样，身上深深的刻着中国的烙印。枭龙其实是一款作战能力非常强的战机，是巴基斯坦空军的中坚力量，巴铁依靠它能跟印度空军争斗的难解难分，可见枭龙的真正实力。要知道，枭龙面对的对手可非同一般，有来自俄罗斯的苏30，来自法国的幻影2000，以及最新的阵风战斗机。这些对手都可以说是世界上4代以及4代半战机里的佼佼者。巴基斯坦空军能够和印度空军相抗衡，枭龙在其中起到的重要作用是不可忽视的。或许是因为它在巴铁那里的表现太过抢眼，导致了最近几年枭龙在国际市场上受到了大量的关注。阿根廷很有可能成为枭龙战机的客户，双方关于它的出口一直都在谈判当中。而最近又有消息传来，不仅仅是阿根廷，又有一位阿拉伯国家看上了枭龙，未来这款被巴铁称为 GF-17的中国战机将远销西亚。据环球网2号报道，对枭龙产生兴趣的国家不仅仅是阿根廷，伊拉克近日也对枭龙提出了购买意向。巴基斯坦媒体透露，伊拉克方面正在和巴基斯坦协商购买12架枭龙 Block 3的购买协议，并预计在本月签订正式合约。目前伊拉克空军主力战机是 F-16，为什么伊拉克会选择购买枭龙呢？有分析人士指出，一方面由于目前伊拉克国内的反美情绪高涨，伊拉克不得不放弃从美国购买战机的想法。其次，美军的 F-16价格昂贵，对伊拉克而言财政负担很重，而枭龙相对就便宜了很多，并且它经过了和印度的实战检验，对伊拉克而言是款极具性价比的战机。最后，由于伊拉克和巴基斯坦的友好关系，伊拉克空军在使用枭龙战机时不存在被卡脖子的风险。综合来看，枭龙各方面都非常适合伊拉克。枭龙被伊拉克和阿根廷同时看好，说明了世界已经改变了对中国武器的看法。再加上这次珠海航展的宣传，相信未来还会有更多的国家选择相信中国的武器。
在国庆当天，也就是10月1号，英国主流媒体之一路透社在报道中提到，欧盟方面在当天对外宣布，正在准备一份稀土产业投资计划，预计投入17亿欧元，折合人民币大约127亿的投资计划，以刺激欧盟成员国们尽可能的支持稀土开采和加工行业，减少日益严重的中国稀土供应链依赖性。据欧盟下属的欧洲原材料联盟成员对媒体透露，欧盟此项投资计划包括了涉及整个稀土产业链的多达14个项目，而且欧盟还计划一些有能力的成员国可以在计划展开后的每年时间里额外投入2亿欧元，约合15亿人民币的资金，用于扶持相关产业。欧盟希望在这种大规模的投资和扶持下，能够在9年后让自产稀土供应达到欧盟需求的25%。很有意思的是，欧盟内部的很多官员对这份计划的预期目标似乎并不怎么看好，有一些人士颇为悲观地认为，目前为止欧盟需求的稀土产品中98%都来自于中国，即便是美国在短期内也对此束手无策，只能依靠时间去重新恢复产业，预计在10年之后追赶上中国现阶段的加工水平，而欧洲也计划在9年后达到这个要求，有些过于乐观，毕竟在一些地区欧盟的成员国甚至可能相互拖后腿。不过，作为计划的主要推动方，欧洲原材料联盟却对此十分乐观。该组织的首席执行官伯恩德谢弗认为，在这样的投资力度下，欧洲将会逐渐缩短与中国的技术差距。预计在2030年前后，欧洲的出产量将从现有的500吨提高到7000吨。有观察人士认为，欧洲乃至美国的一些人总认为自己只要投了钱就可以缩短差距，甚至在若干年间赶上中国，然而却从没有去想过，难道中国的相关技术就一定是原地踏步？我国在9月中旬直接让2大央企战略重组，全是涉及稀土产业，这明显意味着我国未来对稀土的制造和加工技术还将得到比现在更大的支持，持续改进升级。此外，稀土行业可是出了名的高污染，也就我国因为技术优化升级，减少了大量的污染。欧洲可没这个技术，考虑到欧洲自己培养出来了一大帮子白锁，未来很大概率会成为这件事情的最大阻力。到时候闹起来，欧洲这些成员国有多少意志坚决，可就不好说了。搞不好欧盟想砸钱破局，反而事情最终可能变得很有意思。欧洲一些企业为了避免被骚扰和攻击，光开采不加工，全送给中国这边深加工。这些欧盟大力扶持起来的公司全成了2道贩子。相信在不少人的眼中，杜特尔特是一个有着独特个性的领袖，堪称东南亚政坛的一朵奇葩。在其上任后，一般都是对华友好。不过，作为一位合格的政治家，他颁布的许多政策都具有多面性。就比方说，关于南海问题，杜特尔特统治下的菲律宾对华态度总体上是友好的，愿与我们合作。可一方面，他却放任民间在南海问题上与我们对峙。这种两面派的作风，为杜特尔特政权的稳定赢得了相当大的政治资本。一直以来，菲律宾政治有几大家族轮流执政，各方态度不一，但大多都比较亲美。杜特尔特在其中反而说得上是亲华派，所以此次突发的杜特尔特宣布将退出政坛一事，也让外界明白了中菲关系即将再生变故。虽然期望菲律宾的继任总统以后能继续对华友好合作，共同促进亚洲发展，可就像国际关系专家所说的那样，突然的消息背后必有复杂的原因。那么此前还说得好好的要竞选副总统的杜特尔特，现在突然宣布退出政坛，这背后究竟是受美影响，还是另有图谋呢？按照以往杜特尔特的个性来说，我们首先可以排除杜特尔特绝不可能是因为承受不了美国的压力。假如真的是受到美国影响的话，那么杜特尔特不是宣布明年退休，而是立即辞去目前的总统职位，让位给副总统罗布雷多。需要知道的是，其实在去年，杜特尔特就曾因健康状况不佳，一度传出罗布雷多将顺位登基为总统的消息，这让当时南海情况风云变幻了好一段时间。据了解，菲律宾的普选制度与美国不同，菲律宾总统和副总统不是选举的拍档，而是由各自的政党提名，分别接受投票并独立选出。这就造成了经常是罗布雷多在不适当的场合发表了一些不当的涉华言论，导致杜特尔特不得不向中方道歉。单凭这一点就可以肯定，以杜特尔特的脾气，只要有一口气就能坚持到明年任期结束，就绝对不会给罗布雷多机会。总之，不管现在杜特尔特玩的是哪一出，我们都有充足的资本静观其变。当前的南海局势和5年前可谓是大有不同，我们已经填了几个岛礁，建立了一个永不沉没的战略支撑点，再加上经济利益的驱使，没有任何一个东盟国家愿意与中国发生摩擦。在极端的情况下，如果美国敢利用南海仲裁案，采取更多的措施来解决问题，那我们就多填一些岛屿。